原本今年下雨之前，優雅的大道四周圍已經生滿雜草，一片荒廢的景象。可是康寧大學因為招生無好加債務問題，那當前的停招，雖要實際退場，不過因為校地現地環境偏遠，地方除了煩惱成為治安的死角，嘛面臨天高節的潛在風險。所以在安南區防治天高節誓師大會上，里長聯誼會由會長高進健等人將51里要求市府接管活化連署書送到副市長葉鐵生，希望資源再利用，杜絕防疫危機。我里長聯誼會51連署，拜託你盡速啦，拜託者，經費無足濟，聽起來頭尾3000萬，我當接管，接管運動馬頭圖書館，這是休息。這些被人看，還當然，現在並沒當更出。康寧大學伊個面積非常的大，一定愛有人去規劃啊。而你放魚的時陣啊，師生緣啊，你打治安啊，你種種的時陣對安南區也唔好啊。總單只講51里里長啊，都有重視啊，大概好啊，安尼康寧大學啊，51位的里長大家聯署提供了這樣子的一個陳情書給市府，那市府也會朝這個方向來努力，那也希望在尋求的議員們大家共同的支持之下，那早日來活化整個康寧校區。教育部去年8月就公文核准康寧大學台南校區的地上權甲校內建物轉讓予市府，所以市府編列3000萬，希望取得校區內7棟價值7億的建物。不過因為部分議員質疑無事先溝通，經規避刪除只保留科目1000塊。該案預計3月11號議會臨時會會閣再提出來報告審議。台南新聞軍籍採訪報道。